起鲜花，悲愤被力量。我眺望桃花林，在迷雾中绽放。我听见梦多少年有一抹忧伤，情绪在释放，随风扬起芬芳。我看见你曙光，快醒来。师先生，与您共舞是洛柔的荣幸。织女小姐，您如果不想和人跳舞，不如直接说身体不适。你果然知道了，既然明知我不想和人跳舞，你又为什么要站出来？其实切蛋糕并非我本意，而是阴风的要求。殿下从不和人随便交往，今天也是一个人来的，看来阁下的人格魅力不小啊。织女小姐，正好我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你。哦，您称呼燕风为殿下，那么他是？你不知道他的身份？我初来冰雪城。他是七皇子殿下。难怪雪镜对他这么执着，恐怕在他眼里只有这样的身份才配得上他吧。你今晚是静静的男伴，却为我切蛋糕与我共舞，就不怕静静生气？我的身份雪静小姐应该告诉你了。让你当冒牌男友一事确实过于儿戏了。得罪雪静小姐总比得罪身份高贵的殿下要好。这可不一定，静静的脾气呀。你可知殿下为何要让你来切蛋糕？还请织女小姐说明。看来你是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既然如此，那以后再说吧。好了，大家尽情的跳吧，舞会正式开始。跳舞吗？对不起，我不会，更不会跟刚刚羞辱过我朋友的女人共舞。你朋友？你和他才认识多久啊？难道在你心中他比我还要重要吗？不是重要，而是重要的多。臭劈柴的，你今天死定了。静静，过来一下。等静静过来了，让她来为你们介绍这位魔法师先生吧。我们和念冰这么熟了，还用得着介绍吗？没想到你也来参加宴会了，怎么不和我打声招呼？你们认识？念冰，你这身衣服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该怎么跟灵儿解释呢？哼，当然也熟，她身上的衣服和手里的魔法杖不都是我给你借的吗？静静，
他就是你说的那个劈柴。不错，他就是那个劈柴的，竟然跟我玩花招，不是让你出风头了吗？念斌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现在确实在清风斋劈柴。哼，当初不让你说话了吗？给我滚出去！静静，这不合适。念冰是我的客人。雪静小姐，每个人都有自尊，希望你说话注意分寸。你还敢教训我？别以为你攀上巅峰，我就不敢拿你怎么样了。穿上魔法袍，就以为自己是魔法师了？哼，弄清楚你自己的身份。静静，不管你们之间有什么矛盾，今天是柔儿的生日，不要再闹了。而且，念冰是我们工会的大魔法师。灵儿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他怎么可能是？介绍一下，念冰就是我曾经说的新加入魔法师工会的冰系大魔法师。不可能！我的这份蛋糕原来出自冰系大魔法师之手，难怪如此美味。怎么会？他怎么回事？我居然……哎，静静，这位大魔法师，宴会结束后可以赏脸去我的府邸坐坐吗？殿下，我有些事要和念冰聊聊，可以进一步说话吗？能和我解释一下你和静静是怎么一回事吗？你应该知道她让我假装成她男朋友参加宴会的事情。小姐，事情就是这样。原来那天静静说的人就是你。你之前说过封城那三天是住在朋友家。我灵儿，你可让我好找啊。舞会已经开始了，你愿意和我一起跳支舞吗？嗯，看样子清风斋是待不了了，龙陵这边也。师兄，跳完这支舞，我想去找静静聊聊。我觉得念冰是个好人。雪静那丫头确实太疯了，今后你要多劝劝她才是。至于念冰那边，你不用担心，我会找机会跟她好好说说的。洛儿小姐，今天的事不好意思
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不是已经听灵儿说了吗？我只是一名刚加入魔法师工会不久的冰系魔法师。介意不说话。没想到你看出了我想借等蛋糕的理由避开跳舞邀约。那您现在这是？今天算是你赢了，但你不可能永远赢下去。当我知道了你的一切后，我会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我现在已经心服口服了，您就不要再为难我了。我们打个赌如何？如果我赢，你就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反之我答应你一个条件，任何条件都行，哪怕你要我嫁给你。看来他势在必行，就算我拒绝，他也会想方设法的为难我。你想赌什么？我们就赌在这一个月之内，我能不能摸清你真正的职业。怎么，怕输给我了？就赌我的职业，只要你能搞清楚我的真正职业，那就算你赢。能让魔法师工会和清风斋都属意于你，你绝对不只是一个魔法师这么简单，对吧？那就这样定了，我可从来没输过。那我就先告辞了。侍女洛柔比雪镜更难应付啊。这么早就出来了，正好。这是干什么？今天一定要取你狗命！狗命之杖！给我出来！闹够了吧？就算你是大魔法师，今天也非杀了你这个王八蛋不可！我一再的忍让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不行，得控制魔法输出，不然会伤到雪姬。这下总该停下来了吧？殿下，雪晶，发疯也该有个限度。我不管，今天他让我颜面扫地，我一定要杀了他。雪晶，我们之间没有那么深的仇恨吧？这句话，该我问你。你来清风斋这么久，为什么什么都不告诉我？为什么今天要让我当众难堪？我的确是一名魔法师，但是你也没有问过我会不会魔法，这算不上欺骗，请你冷静一点。
的宾客，我看到你是跟我一起来的，可是你却跟柔儿跳的第一支舞，你什么意思？在向我示威吗？嗯，疯女，你要发疯我管不着，但是你想杀我朋友，可就别怪不客气了。疯女，你要发疯我管不着，但是你想杀我朋友，可就别怪不客气了。我一定要杀了他！雪晶，继续这样失衡，麻烦就大了。冰系魔法元素竟然被彻底抽空了，看来冰火元素的转换和融合没我想的那么容易。关注冰火魔厨官方账号，获取更多动画资讯，一起前往仰光大陆，探索魔法入厨的巅峰。去找当初的梦。